是谁真的拥有爱马仕呢？答案是股东。答案来得太快呢，像一句废话。真的该问的是，为什么要做爱马仕的股东呢？你一定听过老婆要爱马仕包包，但是老公送她爱马仕股票的故事。假如在不远的5年前，你买了一只 Birkin bag， 那恭喜你，用完5年之后呢，这只包仍然超过原价。如果在买包的同时，你又以 Birkin 同样的价格买了爱马仕的股票，那恭喜你，5年之后的现在，你拥有一只超过原价的旧 Birkin 和价值4只半新 Birkin 的爱马仕股票。Hermès 皮具不但是保值的代名词，其股票更是稳步上涨的理财产品，是不是很像魔法呢？那回到原题，到底是谁拥有这家让人着魔的公司呢？简单，是爱马仕家族。Hermès 是家家族企业。那对，也不对。奢侈品巨头爱马仕呢，是一家上市的家族企业。其实上市呢和家族企业一点也不冲突。那爱马仕家族又是如何操纵这家上市的家族企业呢？在揭晓谜底之前呢，我们可以看看为什么这家企业不仅是时尚界、奢侈品界的宠儿，还是资本市场的宠儿。爱马仕于2025年2月14号情人节呢，发布了2024年整年的财报。正好是我写这篇稿子的时候，手里2023年的数据就旧了。为了保证财务数据的时效性，那我还是认真的读了新财报，把新稿子写出来，把新图做了。那现在呢，对这家企业有了更深刻的了解。Hermès 是会讲故事的品牌，财报呢也都加入了品牌的特点。法国金融市场管理局 AMF 呢可以接受这样有装饰画又直接叫 Excellent Résultat en 2024卓越业绩的财报。在奢侈品市场当下增长失速的情况下呢，爱马仕的财报呢确实可以称得上是卓越。固定汇率下年收入增长了15%，年收入呢来到了152亿欧元。相比较 LVMH 2024年下跌2%，开元下跌12%。爱马仕呢进一步缩小了和开元集团的差距。如果保持这个增长势头呢，2025年结束，爱马仕应该就会成为第3、第4或者第5大奢侈品集团了。这里呢要看你如何划分奢侈品集团。首先要提一下利丰，利丰的布局呢是珠宝腕表，和其他奢侈品集团主推的时尚皮具美妆不一样。2024年利丰呢增长速度达到10%，远超预期，年收入进入200亿行列。仅次于 LVMH 排第2，但是这个第2呢，也有可能是还没有公布2024年数据，而且还是私有公司的 Chanel。虽然 Chanel 还没有上市呢，但是这些年来也会公布非常简短的财务报告，也有可能是为了上市做准备的。Chanel 2023年收入197亿美金，和利丰呢基本上是 neck to neck 齐头并进。但是近年来疯狂涨价的 Chanel 呢，也不一定能在2024年呢交出一份满意的答卷。所以这个第2大奢侈品集团到底是谁呢？还没有分晓。之后呢是深陷泥团的 Kering 开元集团，年收入超过爱马仕20亿。所以呢，大概率在不算美妆巨头像欧莱雅，不算跑车巨头保时捷这种其他品类的奢侈品集团，爱马仕实际排名第5。爱马仕业务方面呢，核心的皮具马具业务增长了18%，其他业务像成衣、美妆、香氛、珠宝呢也都保持了双位数增长。唯一负增长的是腕表业务，这个和整体腕表行业的颓势呢是分不开的。来看3大表，第一损益表，年收入152亿，其中呢毛利率70%。要知道呢，去年的毛利率呢是72%，其中呢营销花费是非常低的。这个和大家对奢侈品集团疯狂砸钱打广告的印象呢其实是不一样的。也侧面说明了爱马仕的品牌号召力可以说是毫不费力，疯狂盈利。2024年的营销花费应该挤压了一点毛利率，但是呢70%仍然可圈可点。在这里呢，爱马仕叫这个部分经常性营业收入，一共是62亿欧元。其实呢也就是营业收入，是为了和金融性的营业收入区分开来。税前利润这里有一部分联营公司净利润，之后呢又在现金流里还了回去。这是因为爱马仕集团呢有几个其他品牌，之后呢我们会详细讲到。交税18.5亿欧元，税率呢是28.6%，这算是正常交税。在法国这个万税之国呢，也是纳税大户了。净利润46亿欧元，增长7%，这个净利润呢已经超过了劳力士全年的总收入了。净利润流入经营活动现金流，这里呢都是常规的项目，账上呢把子公司的利润又还了回去。
这里少数股东权益通常是给予子公司的其他少数股东的，因为呢股权结构复杂，出现在这里呢也是比较合理的。经营活动现金流呢一共51亿欧元，同比增长了19%。所有的活动现金流呢在这里一分为3，投资活动现金流呢主要用于 PPE、物业、厂房、设备，这也符合爱马仕在法国持续扩建手工坊的计划。在2023年财报里呢，有一部分是收购的花费，2024呢并没有新的收购。关于收购呢，我曾经有幸和爱马仕全球 CFO 呢聊过几句。他说呢，爱马仕只做垂直领域的收购，用来补全爱马仕的创意宇宙。比如1976年收购的始于1849年的英国顶级手工男鞋品牌 John Lobb， 或是1993年收购创始于1820年的顶级手工银器品牌 Beaufort-Gard， 还有1995年收购的始于1586年世界上最古老的水晶制造商森路易。像这样的大型收购呢不常有，爱马仕不是 LVMH 品牌进进出出的。融资现金主要用来支付股息，这是股东们最喜闻乐见的2件事之一了。现金净变动和初期现金呢一起流入期末现金，这个期初现金呢可以说是非常可观了，是净收入的2倍多。账上坐拥这么多现金呢，也可以看出来爱马仕的财务策略呢相对保守，毕竟呢这是上一个财年还没有花完的钱。期末现金流进资产负债表里，占据流动资产的75%。流动资产里呢，基本上是现金和存货。存货呢，这里也包含了原材料，毕竟是零售生意嘛。再加上爱马仕在全球一共有300多家门店的库存，28亿欧元不算多。这里155亿欧元的流动资产已经足够付清流动负债和非流动负债，也就是说可以完全把债务还完。当然呢，聪明的 CFO 呢是不会这么做的。通常呢，流动比率，也就是流动资产比流动负债呢，在1到2之间，就说明呢财务状况呢比较健康。爱马仕呢流动比率呢达到4倍多，财务状况比上一集视频介绍到的 AMAT Applied Materials 还要更加健康，更加保守。非流动资产里主要是 PPE、物业、厂房、设备，这当然和爱马仕奢侈品全品类制造业呢是分不开的。爱马仕一共有16种手工艺部门，在法国呢一共有54家手工坊，而且还在持续扩建中。作为飞升国际最著名的奢侈品牌之一呢，这里商誉 Goodwill 和无形资产的部分呢，爱马仕可以说是非常谦虚了。当然呢，爱马仕的财务状况呢，也不需要在这个部分自吹自擂。那除去负债之后呢，剩下的就是股东权益了。这个比例呢非常夸张，达到了81%。作为一个投资人呢，很难不爱一家不断分红、财务稳健且保守，而且还高速增长的传了6代的家族企业。一个字稳，2个字好稳。如果你也喜欢顶级公司和他们的财务秘密，可以考虑关注我们的频道。那真正的爱马仕家族是谁呢？为什么他们都不姓 Hermès 呢？爱马仕的现 CEO 呢叫 Axel Dumas， 姓 Dumas。其他的成员呢，有的姓 Puech， 有的姓 Dumas， 有的姓 Gahan Hermès。这是法国传统里面女性结婚呢要跟男方家族姓的习俗。爱马仕家族呢通过 Émile Maurice Hermès SARL 家族控股公司持股约66.7%。通常家族企业持股51%呢，就可以保证绝对控制权，形成一家家族持股的上市公司。有些时候呢，甚至可以少于51%。在这里呢，爱马仕家族呢可以说是持股比例比较高了。那 Émile Maurice Hermès 又是何人呢？他是 Hermès 家族的第3代传人，是真正的把爱马仕发扬光大的人，也是第一个在包带上装拉链的人。1923年，他设计了 Bolide 这款包，法语意思是火流星或者是飞驰的汽车。用来形容呢，这款包开合方便快捷，同时呢，开车飞驰的时候呢，拉链呢又可以完全闭合，保护东西呢不会因为颠簸而掉落。老 Émile Maurice Hermès 是当时爱马仕100%的控股人，但是呢，一生生了4个女儿，其中除了3女儿15岁花季夭折之外，剩下的3个女儿呢，分别嫁给了前面提到的 Puech 家族、Dumas 家族和 Gahan 家族。小女儿艾琳·埃赫曼斯和调香师丈夫让·赫内·盖汉呢，一反传统，把家族呢姓氏结合起来，这样呢，终于才把埃赫曼斯这个姓氏留了下来。
就这样呢，传到了第6代呢，还是由家族的人控股，但是实际上掌控大权的人呢，已经不姓埃赫迈斯了。爱马仕于1993年在法国巴黎证券交易所上市，2010年呢还经历了一段广为人知的和 LVMH 的收购之战。在此之后呢，家族团结一致，终于呢是把大部分的股票呢锁在了家族控股公司里面。为什么说大部分呢？因为除了爱马仕家族的 Émile Maurice Hermès 控股公司持股之外呢，老 Émile Maurice Hermès 的孙子，也是 Émile Maurice Hermès 的大女儿伊旺的2儿子呢，也就是爱马仕现在的 CEO 董事长的堂叔，Nicolas Puech，通过个人呢和他的基金会呢，也持有5.7%的爱马仕股票。排在他之后的呢，就是老对手法国首富家族 LVMH 呢，阿赫诺持股1.87%。首富呢对爱马仕呢是窥探已久，收购不成功之后呢，还是留下了一些股票，成为了爱马仕家族血亲之外呢最大的股东。阿赫诺之后呢，就是一些投资机构了，但是呢，每家持股呢仅不到0.2%。很有意思的是呢，皮耶尔·埃利克西·杜马虽然是家族成员之一呢，但他也是有个人身份持股的，占0.1%。另外，自2005年以来呢，他就担任爱马仕的艺术总监，本人呢还是巴黎现代艺术博物馆的主席。近期很火的爱马仕的采访里呢，他说爱马仕是昂贵 costly， 不是贵 expensive 的，就是他本人。更有意思的是呢，皮耶尔·埃利克西·杜马的孩子们呢，现在也像亲戚们一样，用 Hermès 呢组成了父姓。所以呢，在杜马这个分支里面呢，一部分继续姓杜马，另一部分呢就姓杜马 Hermès 了。真正拥有爱马仕的是爱马仕家族，不管他们是姓杜马、姓 Puech， 或者是姓该行 Hermès， 持股比例加起来呢超过了72%，而且还设立了各种办法呢来保护和预防外来资本的渗透。剩下的28%呢是其他的小股东。难得这样一家坚持手工艺与初心，经营上呢又忠于自己节奏的家族上市公司。所以你是要爱马仕的顶级皮具呢，还是要成为爱马仕的股东呢？我2个都要。